石澳泳灘起步，經情人橋到大頭洲，來米奇石室打卡，這角度也不錯。米奇石室，離開米奇石室開始滾邊，目標是一直滾到大浪灣、情人橋。這裡暫時可不落水，見防波堤便爬上去，回望防波堤。來到石澳後灘，對岸是佛堂門，剛從這裡攀下來，爬上前面的波板，回望大頭洲，一直滾到來這波板。恐龍頭骨石、平台石，打扁你個鼻石。途經高爾夫球場，只能在旁邊經過。高爾夫球場是私人會員制會所，應避免逗留。在外圍海邊走就好了。尖鼻石，這裡的石頭很特別。到達象鼻洞，象鼻洞有3個洞口，2大1小。分隔洞口的石柱象鼻，回望入口。石澳象鼻洞，石柱象鼻，這裡要攀上高位，不想爬就直接游過去吧。游入小沙灘，在小灘灘裡留影，又要落水了。大浪灣之洞，左洞口，右洞口，距離沒多遠是一字洞，離開一字洞，繼續往大浪灣方向滾。洞壁呈橙色的橙壁洞，洞內不深，滿布卵石。這個無名洞也很美，涉水繞上，又一個無名洞，留影。望龍洞口的石像龍爪，洞口望正東龍島，岸邊的石牌。途經一個大內灣，大內灣內有一條小坑，大浪灣小洞，是最後一個有明明的海洞。爬上去就能望到大浪灣泳灘，回望剛才走過的路。遠處是缽電炸山，回望剛才下來的欄位，最後在大浪灣泳灘散。